亲生父母带着那个被抱错的女孩找到我时，我正叼着烟，操作键盘，在鱼龙混杂的网吧里大杀四方。烟雾缭绕中，他们扭头轻声哄着那个不断咳嗽的女孩。我颇有几分兴味，替小三养孩子就是好。谁能想到抱错孩子的离奇事还能发生在21世纪？更别说是赫赫有名的于氏集团。嘈杂的网吧里，看见穿着破旧的校服、叼着烟、敲着腿的我，让我的舅舅舅妈下意识皱眉，护着刚进门就被烟味呛到不停打喷嚏、红了眼眶的女孩。他们软磨硬泡地把女孩送了出去，才有空仔细打量我。他们看我这副混混派头，眼神带着怀疑：“你是于蕊的女儿于蜜吗？”我手下的英雄刚刚复活。闻言不耐烦地点了点头，眼神紧盯屏幕。网吧老板毕恭毕敬地凑了上来，生怕是来查营业的。这个学生别看他穿着校服，其实成年了的。成年？呵，弄虚作假的本事学了不少。我的舅舅骂咧咧地过来，摘烟关机，一气呵成：“这就是你的教养？和人说话不知道端正态度吗？”我愣了几秒，随即笑出了声：“舅舅，你管得有点宽了。”嘲讽意味十足。舅妈对舅舅一脸嗔怪：“孩子还小，等之后再教不就行了？”接着弯着腰凑到我面前，保养有当的双手抚着我的面容，眼泪开始止不住地流。“我的女儿，你才是我千辛万苦生下来的孩子。”眼睛长得和我真像。说完，就连刚刚呵斥我的舅舅也眼含愧疚与慈爱地看着我。我挥下女人的手，十分疑惑地问：“舅妈，你搞错了吧？”面前已经哭花了妆的女人极力否认：“不，你就是我的女儿，我的亲生女儿啊！”我的舅舅拿出一份文件递给我，目光复杂地看向我，开始解释：“于蜜，经过亲子鉴定，你确实是我和夫人的亲生孩子。17多年前，我夫人和你现在的母亲，也就是我的妹妹，一同在医院生产。你和瑶瑶时隔1小时出生，可谁知道护士把2个孩子弄混了，所以你才是我们真正的孩子。”我还没来得及惊讶，就看到偷偷推门进来的女孩脸色瞬间变白，眼眶里冒着泪花，薄弱的身体眼看着就摇摇欲坠。舅舅顺着我的目光看到了女孩，慌张地冲过去扶着她：“瑶瑶哪里不舒服？这里太臭了，咱们先出去好不好？”就连刚刚抱着我哭诉的舅妈也直起了身，扭头去看：“瑶瑶没事的，我们把你的姐姐找回来，别怕呀。宝贝，先出去，这不是什么好地方。姐姐，同父异母的姐姐，我可当不起。”10分钟后，我坐上了价值千万的豪车。如果我的亲生父母是其他人，我大概也不会跟他们走。但于氏集团可不一样，就是从指缝中漏一点，也足够维持我下半辈子好好生活。我仰头躺在了舒适的靠背上，低调的香薰令人心旷神怡。但小公主可不这么想，一会儿咳嗽不停，一会儿又说着喘不上来气。舅妈，啊不，我的母亲，又是递水，又是拍着她的背给她顺气，到现在才想起来我，雨涵歉意：“蜜蜜呀，妹妹身体不好，你不要介意呀，她就是需要人多照顾照顾。”于楚瑶也强撑着身子，手伸过来想拉我道歉：“姐姐，我是于楚瑶，对不起姐姐。都是我的错，要不是我，你就能有这么好的爸爸妈妈，而不是现在这样。”我往旁边一躲，拒绝了他的触碰。于楚瑶缩回手，自嘲般的笑了笑：“姐姐肯定怪我破坏了你原本的家庭。”说着说着，眼泪就又流了下来。我的母亲皱着眉头了我一眼，接着又轻声哄了起来。就是前排看起来不苟言笑的父亲，也关切地递上了手帕。我嗤笑了一声，破坏了这和谐有爱的家庭氛围。妹妹，这怎么能怪你呢？要怪也是要怪那个粗心的护士啊！还没等我的亲生父母露出欣慰的笑容，我就接着说：“再说了，我也破坏了你的家庭啊！你现在也能找到自己真正的爸爸妈妈了。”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忘了你没有父亲的，是私生女来着。车内气氛凝滞，就连于楚瑶也呆呆地看着我，嘴唇被他咬得发白。
我的父亲已然是面色铁青，转过头来却换了副温柔的神色，僵硬地安慰于楚瑶：“不是这样的，瑶瑶，我们不把你送走，以后你跟姐姐一起生活在咱们家，你永远是我和妈妈的小宝贝。”我的母亲也急忙圆场，生怕她情绪不稳发病。瑶瑶，你姐姐瞎说的，到时候你小姑回来，我们绝对要把你的抚养权拿回来。于楚瑶像是现在才反应过来我说的什么似的，泛白的嘴唇颤抖，想说什么却张不开嘴的样子，捂着胸口，神色痛苦。快给瑶瑶吃药！车内一顿慌乱，我冷眼看着他们紧张的不行的样子。从未有人为我这么担心，哪怕是我曾经的好妈妈。于楚瑶吃过药后渐渐好转，她撑起一抹笑安慰说：“爸爸妈妈，我没事的，都是我身体太不中用了，让妹妹看笑话了。”看到女儿这么懂事的样子，我的父母神色越发慈爱，怪不得能得宠爱呢。这么懂事的女儿谁不喜欢？瑶瑶有先天性心脏病，时不时就要跑医院。吃的也是我们实验室做出的特效药，不能剧烈运动，才这么一副文静的样子。是啊，我好羡慕姐姐有这么健康的身体，才能去刚才那样的地方玩。对了，那么多的电脑是什么地方啊？我看着妹妹一副无辜又单纯的样子，冷笑一声：“17岁了，你连这都不知道吗？网吧没听说过吗？”于楚瑶像是被我冷厉的语气吓到了，诺诺地说：“我不知道。”父亲看不下去，我对他甩脸色，转头教训我：“网吧是什么好东西吗？你别带坏瑶瑶，那边鱼龙混杂的，全是不学好的小混混，去哪里？瑶瑶你可不准去那里，都是烟酒的味道，你身体接受不了的。鱼蜜你也得改改，小女孩哪能去那破地方？你还抽烟，赶紧给我戒了这些小毛病，别想着带坏你妹妹。”就连我的好妹妹也装作一副为我好的样子，仿佛眼中一闪而过的幸灾乐祸是我的错觉。是啊，姐姐，烟的味道很难闻的，还对身体有害，还是戒了比较好。姐姐以后想玩游戏可以用我的电脑，都是最新的配置，肯定很好用的。还没等我答应，她就接着说：“听说姐姐的成绩不太好，肯定就是因为和小混混们玩了。爸爸，你让妹妹转学，我还能给她辅导功课呢。”这一番话自然是让我父母更加欣慰，亲手培养出一个看起来明事理的孩子，肯定很有成就感吧。可惜不是自己亲生的孩子，是我的话，我也会惋惜吧。是啊，我不像姐姐有爸爸妈妈管，姐姐要是在我这样的家庭出生，成绩也会这么好吗？我妈妈被嘲笑未婚生子，恨不得把我掐死。对了，我的蜜可不是甜蜜小宝贝的意思，他说我就是他心上的一把刀，是我害了他。现在想想，他怎么能这么说你呢，妹妹？于楚瑶涨红了脸，低着头揪着手指，一滴滴泪水打在衣服上，晕染了一片。我抿嘴笑了笑，小样，见惯了大妈吵架骂街的我，怎么因为这种温室里的花三言两语就破防？被找回家的第2天，我就被迫参加国际学校的入学考试。我的白莲花妹妹又开始为我担心了，一脸为难地央求着教导主任：“老师，这对她是不是太难了呀？打击到姐姐学习的信心就不好了，要不然换一套高1的卷子吧。”主任看向了校长，校长又看向了父亲，面色纠结。这于同学要上的是高3，还是检验一下真实水平比较好？于楚瑶拿出秘书整理好的学籍资料，指着上面一门门10位数为1的成绩，诧异开口：“可是姐姐高1的总成绩不到100A，姐姐你是不是当时有事情没有用心考啊？啊，怎么高2也是100出头？姐姐，你的成绩是不是不太好啊？不过也是有进步的，到时候我来教你吧。”父母一脸欣慰地看着于楚瑶，瑶瑶太热心了，不愧是妈妈的好宝贝，总是记得为别人考虑。是啊，不过瑶瑶你还是把心思放在钢琴上，别为了这种事情耽误你的艺考。字字句句皆是为了他们的假女儿考虑，难道我天生一条贱命，永远得不到真正的爱？
随便，高三的卷子我也能写，其他人都出去了，我一个人无聊的在试卷上左涂涂右画画，刚把所有的选择题蒙完，啪嗒，一个纸团从窗外扔进来，落在了我的手边。我站起来往窗外看，只看到一个逃跑的背影。拿起纸团，正在疑惑是什么东西之际，教导主任推门而进：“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再怎么不喜欢考试，也不能把卷子揉成一团吧？”他抢过我手里的东西，嘴中念念有词。突然，他脸色一变，怒目瞪着我，大吼一声：“于同学，即使成绩不好，也要有诚信，作弊是不可取的。”外面的人也听到了动静，父母和校长先进来，最后跟着于楚瑶。对视的一瞬间，我清晰地看到他眼里的挑衅和戏谑，无声的唇形说的是：“给你的惊喜，怪不得一直催着舅舅给我转学，原来是在这等着呢。”我扯了扯嘴角，直视教导主任，语气严肃认真：“我没有作弊，刚才有一个人从窗户外面扔了这个进来，我还没打开看看是什么东西，你就进来了。”教导主任似是听到了什么好笑的话，冷哼一声，毫不留情地反驳：“胡说八道！现在大家都正在上课，谁会跑到这里给你藏答案？刚才也是你提议的考高三卷子，这上面是开学以来2次月考的答案，不是你准备的还能是谁？”我的父母原本怀疑的眼神，此刻早已是恨铁不成钢，一脸厌恶地看着我。太不像话了，不会就是不会，抄出来的成绩又不是你的，真是让我们失望。你，哎。于楚瑶却露出一副发现了什么的吃惊样子，犹豫着开口：“姐姐，难道你昨天翻我的书包就是为了这个？”听到这话，原本就觉得丢脸的父亲青筋暴起，快走几步伸出手，一个巴掌落在了我的脸上。“够了，你还要丢什么脸？”在场的人都被吓到了，我也不可置信地捂着脸。我努力抑制心口浮上来的疼痛，不顾众人异样的神色，径自走向校长。我申请调监控，在我的执拗要求下，校长还是打开监控，看，就是有人扔进来的。面对明晃晃的视频，教导主任却还是不相信，肯定是你串通好了同学，让他扔答案进来的。我冷眼看着他，对视的一瞬间，教导主任慌乱地错开我的眼神。“行，那我们就去问问那个同学。”我顶着巴掌印大步走，任其他人怎么阻拦都不听。经过操场的时候，我看到一个男生躲在角落，我拎着男同学的校服领子，抵抗着他的挣扎，把他带到众人面前。于母看着我这不文雅的动作，露出厌恶的神色：“说吧，为什么把答案扔给我？”在几个人虎视眈眈的注视下，身材矮小的男生不敢抬头，语气支支吾吾：“你这个同学，快说呀！”教导主任不耐烦：“是不是有同学威胁你要把答案扔进去的？”我听到这诱导性的话，眉头挑了一下，抬头看向了于父于母身后的于楚瑶。他原本神情紧张地盯着男孩的反应，注意到我的视线，却是故作不在意的样子。“对呀，你看校长主任都在这呢，有什么难处都说出来，这种关爱学生的好老师肯定能帮你解决问题的。”我添了一把火后，不出所料地看到男孩有了反应，像是心关松动了不少。真的吗？校长能帮我解决问题吗？”“当然了，你说是谁威胁你的？我们绝不姑息这样的学生。”男生慢慢抬起了头，眼神怯怯地环顾了一圈，最后定格在于父于母身后来不及缩回去的女孩脸上。我看到于楚瑶低头不自然的反应，心中笑出了声：“这位同学，我妹妹长得是很好看，但还是先说到底是谁这么坏。”说完像是才反应过来一样，我吃惊般地捂住了嘴，小声说：“该不会是我妹妹指使你做的吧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同学，你不要污蔑人。”说到最后一句，男孩像是被戳中了什么开关，语气坚定起来：“就是他，我不会认错的。”大家或怀疑或不可置信的眼神就都落在了于楚瑶泛红的脸上。“不可能！”
我女儿不会做这样的事。于母率先否认。于父也是用厌恶的眼神看着男生。这位同学还是想好了再说话。男生急得哭出来，肯定是他，我都见过那个人跟在他后面帮他欺负人。于楚瑶大抵是第一次经历这样被拆穿的场景，嘴巴比脑子快。丽丽虽然老是找我，但我跟她不熟，我心中一动，装作不明白的样子。妹妹，丽丽就是威胁这个同学的人吗？她慌了神，连连摇头，语气渐弱。不是不是，我不知道谁威胁的你，我没有。这副此地无银300两的样子，在场的人精哪还不明白什么意思？校长和主任都看向了于父于母。在男孩不断解释的话语中，于父松开了刚刚一直搭在于楚瑶肩膀安慰他的手。行了，威胁你的是哪个同学就惩罚哪个同学，这件事还是校长做主吧。于父一个眼神，校长就明白什么意思了。对对对，主任带同学下去问问，咱们还是说一下于同学入学的事情吧。我走到于楚瑶身边，语气幽深，我想问清楚，到底是谁陷害我？这么狠毒，我的入学考试出了这么一档子事，倒是让我直接成功入学。于楚瑶一路脸色不好，回家还受惊发了低烧。我想着，就他这样的心理素质，也闹不出什么幺蛾子。没想到他居然憋了个大的。那天于父于母带我转户口，在车上，我提起我原本的母亲，我的姑姑不回来认认她的女儿吗？话音一落，坐在我旁边的于楚瑶就面色暗淡，低头垂泪。于父有一瞬间的脸色僵硬，随后装作一副风轻云淡的样子，蕊蕊说过段时间他再回来。于母倒是想得更多，看着于楚瑶，语气坚定地说：“瑶瑶就待在咱们家，她有时间回来看看就行。”我见于楚瑶得了什么惊喜一般，容光焕发，像是要撒娇的样子，心中恶趣味顿生。对了，于楚瑶不转户口吗？我眼神疑惑而又清澈，倒是他们不敢面对我，不知是不是羞恼。于父对我的多话皱了皱眉，语气不善：“小孩子别管那么多，瑶瑶跟我们也一起生活这么多年了，认个干亲留在我们户口本上就行。反正于蕊也不会照顾孩子。”于母语气微凉地加了一句：“看看瑶瑶被我们养得多好，又大方又懂事理的淑女，你可得好好学学。”我装作不经意般撩开袖子，露出里面深浅不一的疤痕。是啊，我的妈妈帮别人养了孩子，却没想到自己的孩子被人家抱吧。我的母亲被眼前的画面刺激了，神色激动地拿起我的手臂，抚摸上去却带着温柔的小心。这是你姑姑伤的。是啊，从小她不顺心就拿刀划我，对我拳打脚踢，不给我吃饭就关我小黑屋。要是妈妈肯定不会这么对我。母亲像是尊严被挑衅一样愤怒，质问着父亲：“于蕊还有这个毛病，让秘密受了多少苦啊！”我享受着这一刻的母爱，控制不住的得寸进尺。我想告他虐待儿童，让他也体会一下我的痛苦。母亲慈爱的脸色露出犹豫，于楚瑶更是带着恨意的眼神看向我：“姐姐，是不是太严重了？让爸爸教导一下就好了。”我丝毫不留情面：“这原本是你该受的苦，不是吗？你别得了便宜还卖乖！”啪！于父怒到极致，甩了我一巴掌：“于蜜，说什么呢你？哪有这么说你妹妹的？”我捂住自己火辣辣的脸，愣在那里。于母原本扶住软下身子的于楚瑶，看到我这样，却是要来安慰我：“妈妈，妹妹怎么能这么说我？”于楚瑶在我母亲的怀里哭得不成样子，于母手里拍着于楚瑶的背，眼神看向我时，却还是有忍不住的担忧：“秘密没事吧？爸爸就是被你说的话气着了，快起来给爸爸妹妹道个歉。”于父拿了于楚瑶的药，轻声哄着不爱吃药的他。三个人围在一起，互相亲近信任，像是真正的一家人。而我左脸颊红肿透了，耳际嗡嗡作响，多像个小丑啊！可我说什么过分的话了？我第一次见到于楚瑶，年仅12岁的她戴着小皇冠，
身着熠熠生辉的礼裙，穿着不合身衣服的我，以为遇到了童话中真正温柔善良的公主。可没想到，于楚瑶对她的朋友们说：“应该是我姑姑的女儿，是个私生女啦，连爸爸都不知道谁。别说她是我妹妹，我可没有这么寒酸的妹妹。也不知道她是怎么进来的，穿得丑死了，长得也丑，轻蔑、嘲讽，像看垃圾一样的眼神，我这一辈子都忘不掉。没想到我只是原话返还而已，就得到了这样的结果。”恍惚中，我听到：“于蜜，别这么不识好歹，能把你认回来是你的福气，不要得寸进尺。”呵，福气，我宁愿不要这福气，因为我那天说出不得体的话，于父于母决定要给我一个惩罚，对外放出我是他们收养的孩子，是于氏集团的二小姐。我肿着半张脸，在饭桌上听到他们宣布惩罚结果的时候，不禁笑出了声。好算计，早就想好的说辞，恐怕只等我犯错就说出口，多么冠冕堂皇的惩罚呀！我比于楚瑶笑得还开心，像是一时间失了智。剩下的3个人也被我的反应弄得不知所措。或许他们想象中我会哭闹，会恳求，从没想过我这个土包子、傻妞会看破他们的想法。于楚瑶原本志得意满的表情也停滞在脸上，显得无比好笑。我擦掉笑出来的眼泪，语气平静地说：“我接受这个惩罚。”随后安静吃饭，3个人面面相觑，不知说些什么。宴会那天，我穿着定制的高跟鞋和礼服，隔着真丝手套，拎着装饰的小手提包，和父母辗转迎着宾客，脸都笑僵了。这就是新任的二小姐吧？长得还挺像于夫人的，多谢叔叔夸奖。对了，瑶瑶那闺女人呢？上次说的珍珠项链，我给她带了一条，她肯定喜欢。在楼上休息呢，还是身体差？等宴会开始了，再让她过来跟你道个谢。瑶瑶，瑶瑶，瑶瑶，明明是为我举办的宴会。每一个宾客也都只是客套地问候一下我，他们讨好的对象只有于家的大小姐于楚瑶。爸爸妈妈，宴会到时间了。于楚瑶从楼上缓步走下来，那一瞬间，无数宾客抬头去看，像是顶礼膜拜一样的场景。我站在父母旁边，觉得这场景像梦一般，过去的17年像烟雾一般虚无缥缈，似真似假。来，秘密，你说几句。我接过话筒，扫视周围华贵的人，脑海瞬间清明。回忆是真的，人生是假的，痛苦是真的，幸福是假的，我是真的，于楚瑶是假的。我一字一句砸在3个人心头。这孩子说什么胡话呢？于母意图抢过我的话筒，我错身躲开。晴朗的声音传到每一个人耳边：我才是真正的于家大小姐，于楚瑶是我姑姑的女儿。医院报错了，刺啦！话筒被打落，我被管家带走。于母搀扶着犯病的于楚瑶，于父留下来主持大局。你满意了是吧？闹出这样的丑闻你就满意了？隔着于楚瑶，于母看向我的眼神满是愤恨。我出声否认，我说的都是实话。于母怒极反笑，看结束了我怎么收拾你。说完就匆匆离开，只留我和吃过药的于楚瑶在房间里。于蜜，你就不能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吗？我意有所指地问。你指的是我才是真正的千金，还是你霸凌诬陷我？哦，还是你母亲对我的虐待？姑姑虐待你？于楚瑶不可置信般质问我，离我越来越近。是啊，我不信。你闭嘴！于楚瑶胸膛起伏渐大，眼朝着又是抑制不住发病的样子。忽然间，她捂住胸口，楚楚可怜地央求我：药，快把药给我。我有点疑惑，什么药？不在我这里呀。药还没来得及说完，于楚瑶就双眼一闭，人事不省地昏迷了。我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听到外面佣人的尖叫。于父于母听到声音，也顾不上宾客，急匆匆上楼。听到佣人语无伦次地指着我：是二小姐。大小姐一直问二小姐要药，二小姐不给，小姐就晕倒了。于父跪在地上，把于楚瑶扶起来。于母更是一点风度都不要了，在我身上摸索。
我一边挣扎，一边解释。我说了我没拿他的药。于母双目通红，在我旁边放着的手提包里摸到了硬物，从中拿出小小的药瓶，咬牙切齿地说：“我从没见过你这么恶毒的人。”我低头看向他手中的药瓶，电光石火间想起了于楚瑶离我越来越近的原因。快叫救护车！于母喂过药后，于楚瑶还是一点反应都没有，犹如杜鹃啼血般失声痛哭。而我的父亲把于楚瑶放在沙发后的第一件事就是转身踹了我一脚，坚硬的皮鞋带着成年男性的力道落在我的腹部，我被踹飞了2米远，嘴溢出鲜血，眼中恍惚地看到一个神色丑陋的怪兽在那里怒吼：“于蜜，你要是伤了瑶瑶，下地狱都不足惜。”于家人跟着救护车里的于楚瑶匆匆走了。我忍着腹痛靠在了沙发边上，哆嗦着手点了一根烟，真是狠得下心啊！于楚瑶，如果被算计的不是我，我还挺欣赏这样为了目的不择手段的人，但很可惜，他对付的是我，一个在底层社会摸爬滚打、拼尽全力生活了17年的人。嗨，喉中溢出的鲜血夹杂着血块，我无声苦笑，不太妙啊！烟雾缭绕中，打通了急救电话。重症监护室里，于楚瑶虚弱地带着氧气罩看着围在他面前的我们。于母以泪洗面，眼眶红肿；于父一夜未睡，面色沧桑。而我面色苍白，与于楚瑶不遑多让。于父一把把我从椅子上拽下来，跌落在地上，厉声道：“于蜜，快点跪下给瑶瑶道歉！”我忍着膝盖的刺痛，撑得试图站起来。我不道歉，我说了不是我做的，你还狡辩？那么多人都看到了药是从你身上掉出来的，你再怎么算计也不能害瑶瑶的命啊！你这个杀人犯！我不知道瑶瑶怎么爱着你了，她还说你不是故意的，让我们不要怪你。这么善良的妹妹你都能下得去手，简直是畜生不如！你不配说是于家人！听着耳边不停的咒骂，我摇摇晃晃地站了起来。砰！我的病号符上多了一个脚印，随我摔倒在地。于先生，二小姐身上还有伤，旁边医生的提醒却让她丝毫没有犹豫的意思，就跪在那里给瑶瑶道歉。什么时候知道错了，什么时候起来。相比于冷漠无情的于父，于母在一边倒是有些踌躇，要不然等病好了再跪。内脏出血也不是个小毛病。我抬头直视我的父亲，咬牙切齿地说：“于家人，于家人肮脏又暴力的基因，我只觉得恶心。你是一个，于蕊是一个，都是家暴犯、虐待狂。别说于父，就连于母此刻都发了火。于蜜，你怎么说你爸爸的？真是无法无天了。怎么，有问题吗？看看于家人的好基因。”我拉开病号符，露出自己的腹部，只见一条条深浅不一的伤疤纵横交错，中间还有一大块新鲜的淤青。看着眼前人呆滞的样子，我冷笑一声：一个喜欢用刀割，一个喜欢用脚踹，真不愧是一家人呐！病房中一室寂静，我也不想和他们多说，踉踉跄跄地站起来，从旁边的包里拿出我早就准备好的断绝关系协议书，100万，以后你们就当从没出现过于蜜这个人。成年后我会把户口迁出去，于楚瑶还是于家唯一的女儿，我也不会过来抢于家的家产。你们没有抚养我，我也不会赡养你们，我就当自己是无父无母的孤儿。我把我签过字的协议书和笔放在桌子上，看着众人的神色。于楚瑶即使虚弱，眼里听到我的话却有了神采，一脸期待地看着于父。于父思虑了没一会儿就签了字。于母倒是忍不住开口：“给200万吧，他下半辈子也能过普通人的生活，好好活着。”秘书没一会儿就把200万的卡放在了桌子上。我收好卡，就这样穿着病号服出了医院，还挺大方，多给了100万。我嗤笑一声，就在医院旁边的银行把钱赚了出去。正所谓，对敌人仁慈，就是对自己残忍。于家人，希望你们不会后悔，后悔把恶魔亲手放出去。虽然我的学籍转到了国际学校，
但那天之后，我从未上过学，每天混迹在网吧里，吸烟喝酒，样样精通。校长的电话打到于家，他们也不管我，专心准备于楚瑶的高考。直到6月6号，我收拾好行头去了校长办公室，在校长苦口婆心的劝导声中拿到了准考证。放心，我会尽力考的。留下这一句话，我扬长而去。考完试没多久，就是我的生日。在于家律师的陪同下，我把户口独立，同时签署了一系列放弃作为于家千金的权利。当天晚上，我敲下最后一串代码，自言自语：好戏就要开场了。出成绩那晚，电话被打爆。当然，留在学籍那里的是于家的电话。被管家通知，我的父母才惊觉，他们居然有了一个全省理科状元的女儿。只可惜是曾经的女儿。当天晚上，于家千金是全省理科状元的消息不胫而走，各大媒体纷纷向于氏集团抛来采访邀约。知道内情的豪门都不胜唏嘘。等我第二天被吵醒的时候，就看到于父于母站在我租的出租屋门口，还买了不少礼品。我一边把礼品袋往屋里搬，一边没个正经地说：哟，什么风把您二位吹来了？是为了你报学校的事来的。相比于父的冷淡，于母显得更加骄傲兴奋。秘密，你考了全省理科状元，真不愧是妈妈的女儿。早就说于家人都聪明，我就说100分的成绩你肯定没好好考，这么好的成绩怎么还和爸爸妈妈藏着掖着？妈妈给你接了几个采访，到时候好好展示你于家人的风采。我站在门内，听他兴奋地说那些话，嘴角勾起一抹笑。对了，妹妹呢？妹妹考得怎么样？于母像被戳中的皮球一样漏了气。瑶瑶高考那段时间身体不好，没有发挥好，这次还没上一本线。接着又像是安慰自己一般，轻声说：但是你爸打点了关系，凭他的钢琴技术，人家破格录用了，准备考一个音乐学院。你呢？准备考清华还是北大？我毫不意外地笑了笑。一本线还没过呀，那他成绩可不太好。不过我考什么学校，关你什么事啊，大姐？说完，砰的一声关上了门，边听外面的无能狂怒，边拆着礼盒。悠哉悠哉呀，大概是我父母不想管我了，把我的电话号码调查出来，塞给了媒体。我的电话险些就要被打爆了。真是甜蜜的烦恼呢！我面前坐着清华和北大的招生老师，面不改色地接了一个又一个电话，谈着入学待遇。来北大，我们学校文化底蕴丰厚；来清华，给你科研经费，帮忙找对象，还免学费住宿费。我成功报取清华的消息也传到了于家人耳朵里。原本被我气急的父母，也像是忘了这回事一样，再次低头求和。手机里收到了这样的短信：爸爸妈妈也觉得清华很不错，刚好妹妹也考到了北京的音乐学院，举办了你们2个的升学宴，一定要来哦。亲切的语气让我冒出了鸡皮疙瘩，但还是忍着恶心回了一句：当然，我会去的，去送令人惊喜的礼物。我穿着常服到了于家别墅，同样的位置，甚至差不多的宾客，不少有眼力见的老板纷纷端着关怀小辈的样子问候我，吹捧我。倒是在我父母出场前聊了好一会。秘密，你玩没玩过曙光这款游戏呀？我饶有兴致地问。玩过，怎么了？这个游戏可了不得呀，听说上头支持呢，怪不得200万市值上市的，不到半个月翻了10几倍了，以后肯定了不得。我再给你们说个内部消息，这公司老板刚成年。我故作惊讶地说：这么厉害？是啊，自古英雄出少年嘛。这时于父于母推着坐轮椅的于楚瑶出来了，我上前快走几步，关切地问：妹妹怎么坐上轮椅了？是病情又恶化了吗？我看到于楚瑶双手紧攥着轮椅扶手，深深吸了几口气，才若无其事地回答我：没事，就是有点没力气而已。真的吗？你可不要逞强，是因为没考好导致病恶化了吗？我戳痛处一戳一个准。于母都忍不住开口说：还不是你上次不给瑶瑶吃药，
底子伤了之后一直没养好。我像是才听明白一样点点头。对呀，我还欠妹妹一个道歉呢。我伸手问管家要了一个话筒，于父于母将信将疑，也没阻拦。亲爱的各位来宾，你们好啊，欢迎来到我和我妹妹的升学宴，热烈祝贺我考上了清华大学，我妹妹考上了北京，某音乐学院。大家掌声祝贺，稀稀拉拉的响起了掌声，大家都惊疑不定地看向我。于父于母脸色变了又变，于楚瑶更是吞了一颗药。对了，大家之前应该也听过我不给我妹妹吃药导致她住院的事情，今天我专门过来给她道歉。请看 VCR。 话音刚落，于家115英寸的大电视上就播放起了视频，视角摇摇晃晃。于蜜，你就不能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吗？这赫然是于楚瑶的声音。你指的是我才是真正的千金，还是你霸凌诬陷我？还是你母亲对我的虐待，姑姑虐待你？画面中，于楚瑶离我越来越近，此刻也做了慢速处理。不准放！于楚瑶从轮椅中挣扎着站起来，疯狂地按着遥控器，企图暂停。于父于母一脸疑惑，却还是试图挡在电视前面。大家却想要吃瓜，一个个隐晦地拦着他们作妖。在视频的左下角，于楚瑶趁我不注意，将他手里的药瓶放进了我的小手提包里，直到我被于父踹飞，视频停止。真没想到啊，瑶瑶居然是这种人，于老板也深藏不露啊，一个小丫头也踹。旁边的宾客原本还不是很相信视频，但于家人的反应恰恰是最好的证据，此刻都忍不住议论纷纷。哎呦，你看看，这话还是说早了，妹妹你是不是得为我道歉啊？怎么能贼喊捉贼呢？我像是恶作剧的孩子一样欣赏着我创造的闹剧。于父手指着我，气得青筋暴起。于蜜，你不要太过分，拿着合成的视频在这边污蔑。于楚瑶也反应过来，眼泪不停流下，一副娇弱可怜的样子。姐姐你怎么歪曲事实啊？做错了事改正就好了，我不会怪你的。我对着话筒吹了个口哨，小白莲花，说这话可是要负责的哦。我已经上传到网上了，是真是假，热心网友会帮我鉴定的。我把话筒摔下，在宾客议论纷纷中准备离开。于蜜，熟悉的声音在耳边炸响，是我的好姑姑，我的好养母，于蕊回来了。我控制不住地颤抖了一下。妈，姑姑，她端着架势，一脸目中无人的样子。你太无法无天了，看回家我不收拾你。我看着她狐假虎威的样子，突然间笑个不停。你不会还以为我是那个任人宰割的小孩了吧？我走到于蕊面前，轻轻拍了拍她的脸，带着不屑的嘲讽：你家暴、虐待儿童的证据可都在我手上。轻声说完这句话，我就感觉到手下的皮肤在颤动。等着进监狱去吧！我猛地推开他，拉开了于家别墅的大门。哦，对了，忘了说一件事。我意味深长地看了一眼我的父母，还有于楚瑶。父亲，你应该也知道吧？妹妹可是你跟姑姑的孩子呢。先天性心脏病就是近亲繁殖的遗传病啊！扔下这一句话，我丝毫不顾背后的动乱，扬长而去。于是董事长的丑闻在我的推波助澜下，很快就被传开。我把早就搜集好的证据分别发给了不同的大 V 号，将事件层层深入，引起了全网热议。与堂妹乱伦，暗结珠胎，甚至发现和原配夫人的孩子被妹妹暗中调换后帮忙隐瞒，让原配养小三的孩子养了近18年。大家在津津乐道吃豪门瓜的同时，也在不断的网暴于家人。我在忙碌中坐山观虎斗，时不时为苦情悲惨的真千金添一把火。早在12岁，我就在于蕊看于楚瑶的眼神中猜到了些不同寻常，之后更是在他醉酒时处处试探，终于在他的一语中发现了真相。我精心策划，暗中学习网络技术，让于家人顺利找到蛛丝马迹，开始怀疑于楚瑶的真实身份。就连在网吧找到我也在我的计划中。用2巴掌和1脚的结果验证了父母对于他们亲生女儿的态度。
也决定了这一出好戏怎样上演。于父于母是商业联姻，于母家里自然也不差，知道被丈夫背叛，还把她和小三的孩子当亲生的养了这么多年，已然是要疯的架势，撕起逼来毫不畏惧，闹离婚闹得尽人皆知。于蕊被我送进了监狱，判了10年有期，还有恨他入骨的于母按着，倒是十分顺利地吃上了牢饭。于氏集团的二三事天天挂在热搜首页，股价也不断下跌。于家千金校园霸凌、买通大学领导的新闻也不断影响着于氏集团的路人缘。等军训结束那天，居然还没闹完。我低叹一声，这届网友真是越来越不行了，怎么都不知道往下挖呢？手上一顿操作，当天晚上，于氏集团偷税漏税的热搜为这场闹剧画上了句号。于氏集团被查封，强制破产，于和伟的个人资产也被没收充公。再次听到于氏的消息是在宴会上，我低调地坐在角落品香槟。于和伟过来找你借钱没？一个老总问。借了，我没给。一个能和亲妹妹搞到一起的人实在太恶心。那可不是，我也没借。不过听说他那病秧子女儿身体不好，要做手术没钱，乱伦生出来的女儿，就他不是沾晦气。我点头称赞一句，真不错。不知是说香槟还是故事。宴会开场，有请我们年少有为的新晋董事，曙光的发行人于密。有资本有人脉的内行人都知道，我创造的专利技术供应给军方，有了这一层坚固的后盾，以后必定前途无量。一亮相，就有无数人闻声而动攀交情，其中不乏靠落井下石于和为试图和我拉近关系。被冠上科技新贵名号的我一时间风头无两，合作的项目一个个的递到我的桌上，自然也不免有故人找上门来。于董，有位自称您母亲的人找您。刚进会客厅，就看到了我的亲生母亲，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冷淡开口。曾经雍容华贵的于夫人，此刻面目憔悴，头上更是长出了白发，声泪俱下的悔过。秘密，对不起，我当初真是瞎了眼，才不相信你，相信于楚瑶那个小贱人。原谅妈妈好不好？妈妈知道错了。说着还试图拉着我的手，悔恨至极的样子让我不禁有些恍惚。这就是我原本该得到的爱吗？可是为什么在知道我是真正的女儿时，还维护偷走了我幸福的人？为什么一次次地不相信我，任由父亲打骂？我温柔地为他擦去眼泪，吐出口的话却冰冷无情。有什么用呢，妈妈？我已经长大了，我不是那个哄一哄就能被骗过去的小女孩了，只能说明我们没有母女缘分，错过了就是一辈子。可我真的是这样想吗？在无数被于蕊虐待、身上血淋淋的被关在小黑屋的夜晚，我会忍耐住饥饿，像卖火柴的小女孩一样期待着丰盛的大餐。温柔的妈妈在刚被接回来时，也会偷偷想：哇，我的妈妈原来这么爱我呀！她把最好的房间、最漂亮的衣服、最多的宠爱都给了那个小女孩。那是不是我也是被人爱着的？只是很可惜，命运交错。在我期待爱的时候，你不曾施舍；在你后悔爱的时候，我不再期待。于董，你看热搜了吗？于和伟准备起诉你不赡养父亲，对重病卧床的妹妹也不尽帮扶义务。什么？秘书的话让我陷入了深深的疑惑。他怎么有脸问我要赡养费的？我登上微博，入眼第一条推送就是于和伟控诉我的小作文，说我也算是被于家养大，在某种程度上尽了抚养义务。目前同父异母的妹妹患病，我有能力救助，却不尽帮扶义务，违反法律规定。客观评价来说，写得挺好，感情细腻，如泣如诉。只可惜遇到的是我只在下面留下3个字：多大脸。这条评论的点赞量一路高歌猛进，到达第1，无数网友为我叫好。但也有不明事理的网友被断章取义的话迷惑，骂我没孝心。终于让我等到亲自下场打脸的时候了。我故作烦恼地打开早就准备好的网盘链接，
里面是我从小以来班主任同学对我家境的评价。明明是于家人，却吃不饱穿不暖，靠着兼职和老师救助顺利完成学业。网友一阵唏嘘，自然不乏为我冲锋陷阵、怒骂剑南的热心市民。后来听说于楚瑶众筹手术前，拼拼凑凑倒是还做了一次手术，只可惜突发状况没救回来。参加于楚瑶葬礼那天，天气阴沉，就像我知道身世那天的心情，悲伤的机遇落泪，却丧失了哭泣的能力。我捧着一束菊花，来到了白发人送黑发人的于和为身边。他的身形不再挺拔宽阔，穿的也是我熟悉的廉价面料。他死了，你就满意了是吗？听到他嘶哑的声音，我放花的动作一顿，笑吟吟地开口：“当然不满意呀。”他诧异于我的话，抬头看我，我咧嘴一笑，说出来的话满是恶毒：“你也死了，我就更满意了。”自那天我被发疯的于和伟赶出葬礼后，就再也没见过他。直到我母亲神情轻松地来看我，带来了一个好消息：于和伟被刀捅死了，是于楚瑶霸凌过的同学干的。因果轮回，不过如此，命运啊，捉摸不透。我坐在窗边，俯视这座见过我穷困潦倒，也见过我众星捧月的城市，心中感慨：真千金假千金又如何？哪怕不是真千金，我也会成为我自己的王。接下来我们进入第二个故事。亲生父母找到我后，把我领回了家。我指着角落里的假千金问：“这是谁？”我妈跟我解释：“宁宁是你爸爸在你们小时候不小心抱错的孩子，但我们已经把宁宁也当成自己的孩子了。以后你又有哥哥又有妹妹了。”我歪着脑袋笑出声：“爸爸是真的抱错吗？我怎么看他跟你长得一模一样啊？”说完，爸爸哑口无言，妈妈的脸黑了，哥哥也闭嘴了。上一世，我以真千金身份被找回，可沈福宁只要一哭，所有人都站在他那边。最后，我没得到爱，也没得到钱，还被罚跪在大雪的冬夜，活活冻死。所以这一次，不如一次搅个天翻地覆。这话一出，全家人都安静了下来。本来坐在角落里楚楚可怜的沈福宁一下就站起来了：“你说什么呢？爸爸妈妈养我到这么大，当然会跟他们像了，这是亲情。”我撇撇嘴，学他说话：“这是亲情？你电视剧看多了，小脑堵塞了吧？那你怎么不和妈妈像呢？是和妈妈不亲近吗？”沈父打断了我的话：“够了，你刚来第一天就要跟妹妹闹矛盾吗？”我上下看了他一眼：“你也没想我好过呀？干什么？”我说对了，戳中你痛处了。沈母的脸色更加难看了，就连大儿子沈石安都闭嘴不言了。沈福宁嘴巴一歪就要哭出来：“不是的，姐姐你别这么说，我是爸爸妈妈领养的孩子，我没有想过跟你争抢什么的，你不要这样对我好不好呀，姐姐？”他眼泪在眼眶里打转，搞得我像是欺负了他一样。沈母只是看了一眼，就移开了目光。沈石安自始至终都把目光放在我身上，只有沈父厉声呵斥我：“行了，赶紧去选房间吧，先安顿下来。”我笑眯眯地看了一眼沈福宁，他以为他能跟以前一样，哭一哭掉眼泪就有大批人护着他。但现在沈石安和沈母的脑子里只有一句话：沈福宁为什么会和沈父长得像？我上楼挑选房间，走到那间采光最好的房间时，我顿住了脚步。果不其然，我一转身就看到了眼泪已经挂在脸上的沈福宁。我抢先他一步开口：“你接下来是不是要说这是我的卧室？但如果姐姐喜欢的话，我会忍痛割爱，让姐姐睡，我睡小房间就好了，就算不适应也没关系的，对吧？”沈福宁愣神：“不是的，姐姐。”沈母皱眉：“一间卧室而已，宁宁不至于这么小气的。”沈父眼里有心疼：“就是啊，一间卧室而已，宁宁的房间就别换了，小鱼住哪儿都一样。”沈母皱眉不喜：“你别忘了，今天回来的才是你的亲女儿。”沈福宁察觉到不对，立马开始狂掉眼泪，跟开了什么开关似的：“妈妈，我知道这些年您很想姐姐，
但我这么多年一直都把你当亲妈妈，可不可以给我留一点点爱呢？这楚楚可怜的样子，谁看了都得心软。我才到家5个小时，你就哭了不下6次，你是水做的吗？这么会哭？房间是你们让我选的，是你们给我选择的权利，那我选这间有问题？一直没声音的沈世安说话了，没问题，你住吧，这本就是你的房间。沈福宁急了，哥哥。沈世安有挣扎，但他还是忍住了。他拉过沈福宁的手，用惯常的语气安慰着：“一间房间而已，不至于。你以前不是最通情达理了。”沈福宁紧咬下唇，万万没想到自己的人设居然让他现在无路可退。我没管他们之间的暗流涌动，径直躺在了床上。半夜3更，我被哭声吵醒，打开门一看才知道，沈福宁因为换了房间睡不安稳，又哭了。沈世安插着裤口袋看着他，沈母抱着他，沈父给他倒水，好一出亲情剧。我走下来，引起了他们的注意。沈父开口：“小鱼，你来的正好，你把东西收拾一下，还给宁宁吧，她睡习惯这个房间了，突然换房间，她会做噩梦的。”我拿起一旁的水果刀，在手里掂量了一下，其实我有很严重的梦游症，全家人都后退了一步。我要是睡不好，会半夜爬起来，拿什么做什么，我都不知道，也不清楚。而且第2天什么都不会被发现，就好像不是我做的一样。沈福宁脸色惨白：“姐姐，你如果在我的房间睡不好的话，我可以让爸爸给你装修一个新房间，这样你也可以治你的梦游。你不知道，小时候我有哮喘，爸爸妈妈为了让我睡好，特意给我修了一间阳光通透明亮的卧室，这是爸爸妈妈爱我的表现。可不可以求求你，给我留最后一点念想？”楚楚可怜，顶级绿茶。第一个心软的是沈世安。是啊，小鱼，宁宁她睡习惯了，你还给她吧。还？凭什么还？上一世他拿走我所有爱和财产的时候，也没想过要还给我，卖惨是吧？谁不会啊？我挽起袖子，露出来的皮肤让所有人又往后退了一步。我每天风餐露宿，饥一顿饱一顿，为了吃个馒头就要跟别人打架，还要被揍。我说什么了？冬天零下的天气，我还盖着草席。那个时候你们在哪里？你们在疼爱另一个女儿。沈母眼里有心疼，沈世安根本说不出别的话来。在他们看到我手臂上狰狞的伤疤的时候，就已经说不出话来了。我脱掉鞋子，露出脚趾上通红的冻疮，这些都只是一部分。你们还想看吗？沈母推开了紧抱着她的还在酝酿眼泪的沈福宁，走上前替我穿上鞋子，眼里满是心疼。她的手在颤抖。很晚了，去睡觉吧。我看着沈福宁极恨的脸，朝他笑了笑。沈福宁的眼泪掉下来的时候，没人看到，就连沈父都盯着我身上的伤，没有移开心疼的目光。这一次，我不会再重蹈覆辙了。上一世，我被接回沈家的时候，所有人看起来都很高兴，但他们都偏心沈福宁。沈福宁做什么都是对的，我做什么都是外面学来的坏风气。沈福宁考了30分，爸妈给他报班补习。我考了80分，他们说我没有出息，只会傻读书。我们同一天生日，吹蜡烛的只有沈福宁。出国旅游，他们会忘记住宿的我，但会记得要给沈福宁带礼物。沈福宁把挑剩的礼物给我，他们却说我是在争宠。沈父毫不客气地威胁我，骂我没脑子。沈福宁一哭，他们就更加偏心了。明明是他自己摔下楼梯的，却要说是我推的。明明监控就在旁边，但沈福宁一句不想看到自己摔跤的狼狈样子，那监控就没有人去看，他们就会相信沈福宁的一面之词，站在他的身边，指责我，说我心机深沉。沈父更是为了沈福宁身上的一点淤青，将我打得3天没下来床。原来沈福宁从我进门的那一刻开始，就在算计我。他在算什么时候我能彻底失去沈父沈母的爱，被赶出家门。直到沈福宁说自己得了抑郁症，说害怕我，害怕自己被我赶出家门，全家人都对我怒目而视。
沈石安的巴掌打得我两眼昏花，他们把我赶出去，让我跪在院子里反省。而沈福宁就这么端着冷水，将我从头浇到尾，害得我被活活冻死。失去意识前，我听到了他的笑声。我是这个世界的女主，眼泪就是我的武器。只要我一哭，所有的 NPC 都会心软，这就是我的本事。沈瑜，要怪就怪你自己，你非要跟着回来干什么呢？你只要在福利院好好过完一辈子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下场呢？下辈子记得擦亮眼睛哦。我回来后，爸妈想让我去见见世面，以沈家千金的身份，沈福宁自告奋勇说要带我去朋友的生日宴，爸爸答应了。我知道好戏要开场了，宴会上全是年轻的富二代，和我这种刚从山沟沟里出来的不一样，他们身上散发着物质的气息，还有被富养的从容自信。我坐在中间，穿着舒适的运动服，引来了不少人的侧目。沈福宁带着我介绍给他的朋友们，这是我的姐姐沈瑜，她刚回到沈家，还有点不太熟悉我们的生活节奏，大家多照顾点她哦。沈福宁笑得甜美，但眼里和话语间都是嘲弄。那些富家小姐们最是排外，也听出来了沈福宁话里话外的信息。哦，土包子是吧？难怪穿成这样来江江的生日宴会，又黑又瘦的土鸡一个，真不是我说。这样的人真的是你姐姐吗？你爸妈该不会搞错了吧？这不就是个上不了台面的农村丫头？我家保姆都比她好看。沈福宁摆手无辜道：“大家轻点骂，待会儿我的好姐姐可要回去告状了呢。”另一旁的人说道：“你之前是在福利院垃圾桶里捡吃的吧？我都看到了，这些照片都在我们手里呢，还是宁宁分享给我们的。”是啊，是啊。一个捡塑料水瓶的孩子，还妄想挤进豪门，做梦！这些声音倒没有激怒我，只是令人发笑。上一世沈福宁也是这样带着人侮辱我，我很生气，用酒泼了他，结果被爸妈还有沈石安看到，他们立马把我带回家，狠狠打了我一顿。当时沈石安是怎么骂我的？上不了台面的野狗！这一世我还能这样任你们拿捏？我笑着打开免提，让电话筒里的声音能让每个人都听得一清二楚。沈福宁，你居然敢这样说你姐姐，你简直太让我失望了！沈母愤怒的声音从电话里传出来，紧接着门口就传来了一阵脚步声。沈石安推门而入，身后还跟着沈父。沈福宁一下就慌了，生怕刚才电话里的声音也被他们听见。宁宁，你有点过分了。沈石安脸色难看，扫过在场的每一个人。沈福宁慌了，你们不是在楼上开会？我坐在角落里吃着甜点，他们是在开会，只不过被我发过去的录音和电话打断了而已。沈母冲进来就是一巴掌，跟我回去。沈家安静的落针可闻。沈福宁受不住，开始掉眼泪，让他们心软。爸妈，我错了，我不该这样做的。上一世，只要他一掉眼泪，天大的事情都能被一笔带过，哪怕是他撕烂我的作业本，把我的手机扔进水里，只要他一哭，沈父、沈母还有沈石安就全都不管了。在他们眼里，我受点委屈不要紧，沈福宁才是宝。我看着沈福宁满脸的泪，轻笑一声：“你错了，那你错哪儿了？我听听。”沈福宁一愣，用委屈的眼神望向沈石安。沈石安微微皱眉，只是迟疑了一下就开口道：“这次是你过分了。”沈福宁一愣，他没想到自己的眼泪居然不管用了。沈母也皱眉道：“你该给小鱼道歉，除了沈父，道什么歉？宁宁还小，做错了事情是可以被原谅的。你们别这么对她，宁宁也只是没有安全感而已。你这个做妈妈的，也别这么咄咄逼人了。两个不都是你的孩子？”沈母轻嗤一声：“沈瑜是我的孩子，沈福宁可未必。我迟早会找到那个女人的。沈燕山，你最好藏得牢一点。”沈福宁跟我道歉了，不情不愿，但这场闹剧最终还是散场了。沈石安深深看了我一眼，什么也没说就离开了。但沈福宁对我的怨恨很大，他敲开我的房门，骂我婊子。我笑了，来继续骂，给我骂爽了呢。沈福宁，
骂我说明我气到你了，看来我做的不错，能让你气成这样，完全丢掉了10几年豪门大小姐的素养。沈福宁牙都快要碎了。沈瑜，你别得意太早。他笑了笑，将我拉出了房间门。我及时后退，和他保持距离。你别碰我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姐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是来和你道歉的。你为什么要骂我是没人要的孩子？我做错了什么？啊！他摔下楼梯前还在对我笑，那笑容是阴谋得逞后的笑容。果不其然，楼下站着的沈世安正好看到跌落的沈福宁。沈福宁虚弱一笑：“哥哥，你别怪姐姐，是我不小心。”沈世安连忙扶起他，将他抱到沙发上，拨通了家庭医生的电话。沈福宁疼得直掉眼泪，以为沈世安是心软了，朝着我露出得意的笑容。那笑容就是在说：“你赢不了我。”上一世用这个手段，这一世还用啊！沈父沈母也被惊动，但他们看起来脸色并不好，像是刚吵过一架。看到这情景，脸色很难看。怎么回事？沈福宁抢先一步：“不要怪姐姐，她不是故意推我的，是我自己不小心。”沈世安看了过来：“你在说什么？不是你自己摔的吗？”我愣住了，沈福宁也愣住了。哥哥，沈父沈母亦是如此。小鱼，你说我耸肩，我说有什么用？让监控说。沈福宁又开始掉眼泪了。不要，爸爸妈妈，我刚才摔得太狼狈了，可不可以不看监控？我不希望你们看到这样的一幕，我怕你们伤心。监控看了也没用，这里刚好是死角，根本照不到，只会看到一个他摔下去的身影。我看了他一眼，你是怕我们伤心，还是怕你丑恶的嘴脸被大家看到啊？沈福宁眼泪掉得更凶了。妈妈、爸爸、哥哥，你们信我？是啊，监控要看。沈福宁是做了准备的，他料到监控拍不到他前面的铺垫，才敢如此肆无忌惮。但他更愿意沈父沈母和沈世安能够不看监控就相信他。沈母皱眉，根本没看他的眼泪，不看怎么知道真相？沈世安已经调出监控，监控里清清楚楚就是沈福宁摔下楼梯，沈父沈母正准备开骂。我拿出了另一段监控，这2天我总觉得自己房间有人进来，所以也安了个监控，这里才有全部的真相。沈福宁脸色变了。什么？我调出手机，播放了刚才的全景录像，赫然是沈福宁自导自演的。沈父沈母看完之后都沉默了。宁宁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心机了？沈世安关上电脑，我以为我朝夕相处10几年的妹妹不是这种人，如今看来是我想错了。沈福宁这回是真的哭了。不是的，不是的。他想下来去拉他们的衣袖，结果沈世安头也不回地离开。家庭医生到的时候，沈福宁整个人趴在地上，没人去扶他。他看向我，眼里有恨。现在你满意了，你成功让他们开始讨厌我了，你马上就可以得到爸妈还有哥哥的宠爱了。你满意了？我摇头，这才哪到哪呀？上一世我吃的苦头可比这个多得多了。放学路上，我看见空水瓶就会顺手都塞进书包里，习惯使然。但这一幕恰好被同样放学回家的沈福宁看到，他先我一步到家，到家就开始哭。爸妈，我太心疼姐姐了，她穿着私人定制的衣服，却还是改不了当初在福利院的习惯，她还是会把塑料水瓶捡回家。我太心疼她了。爸妈脸色都明显一黑。沈家千金怎么可以在路边捡矿泉水瓶？这要是被拍到，他们的脸往哪里放？他们沈家估计又得被人指指点点，说虐待孩子，还让他在外面捡水瓶。沈父语气很沉：“你确定你看到了吗，宁宁？这话可不能乱说。”沈福宁连连点头：“是啊，爸爸，我再三确认的。我想阻止姐姐，还被她推开。她说她喜欢捡水瓶。我真的很心疼她，我愿意把零花钱分她一点的。”她在哭，但眼里分明在笑。沈父一拍桌子，简直是丢人现眼，把她给我叫回来，成何体统？我从门口进来，听了老半天，
也算是听明白了。我背着书包，裤管处有一大块污渍，沈父沈母的脸更黑了。我们沈家缺你吃穿了，把书包里的塑料水瓶拿出来，上不了台面的东西。我挑眉，你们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听不懂？我以前在福利院确实是捡水瓶，但我现在没有啊，你们是不是误会了？沈福宁哭着道：怎么会误会？我分明看到姐姐你在捡水瓶放进书包里，你打开书包给我们看看。我抱紧了书包，沈父断定我包里藏了东西，一把夺过去。这时书包里没有矿泉水瓶，却掉出来一本红色的证书。我把证书捡起来，拍了拍灰尘。沈母接过去一看，眉眼弯了。小鱼，这是你拿的奖吗？怎么不告诉爸爸妈妈呀？他们的变脸是国家级演员的呢。沈父更是吃惊，沈福宁从来没让他这么惊喜过。书包里根本没有塑料水瓶，只有一本证书，一本数学全国竞赛金奖的证书。我在他们看不见的地方朝沈福宁笑了笑。他看到的一幕是我故意让他看到的。他喜欢告状，那就让他告，让他亲眼看着我被爸妈夸奖，被他们捧在手心里。上一世，我一门心思和沈福宁争，忽略了沈父沈母最在意的根本不是你多会哭，他们疼会撒娇的孩子，但是更疼聪明的孩子。沈父沈母顿时觉得脸上有光，拿了证书可不要骄傲了，要保持住，知道吗？沈福宁被气得说不出话来。他明明看到我往包里藏水瓶，大门被人敲响，沈父一开门，发现全是记者。各位，这时记者直接忽略他，径直来到我面前。小姑娘，你是如何做到在别人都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冲上去扶住老奶奶的呢？老奶奶的家人很感谢你的见义勇为，他们说看到你的衣服弄脏了，特意带了一套新衣服给你，同时希望我们来报道一下，让好事流传千里。我微微勾唇，在傻眼的家人面前挂上锦旗。我只是做了一件小事，奶奶没事最重要。沈父沈母也搞清楚了，更是积极凑到镜头底下来展现。这是我们的孩子，他向来善良。是啊是啊，我是沈燕山，是沈氏集团董事。我笑了，真不要脸。沈父沈母一辈子把面子看得太重要，所以当我给他们挣足了面子的时候，我就会成为超越沈福宁的存在。在沈父眼里，利益和面子大过于亲情，哪怕沈福宁是他和他最爱的女人生的孩子。我到现在都记得沈父沈母觉得我捡水瓶丢脸时的目光。他们过惯了好日子，没吃过苦，不知道一个冷掉的硬馒头有多香。上一世我被全家抛弃，沈福宁让我成为全家的仇敌，所有人都看不顺眼我。甚至当我说出沈父出轨的时候，大家都以为我挑拨离间，骂我心机深沉。可我明明看到了沈父带着秘书进酒店，直到很晚很晚才出来。出来时两个人还搂搂抱抱，可是没人信我。我告诉妈妈，妈妈却说我年纪小小，满嘴谎话。沈福宁更是说我在学校里被叫撒谎精，没一句真话。我跪在门口反省。沈福宁炫耀自己的人生，你永远想不到，我其实就是爸爸的亲生女儿，我的妈妈就是你那天看到的秘书。可惜没人信你。沈瑜，你一辈子都待在福利院里多好，何必要回来呢？是啊，没人信我，我身上被沈福尼安的标签太多了。我尖叫着和他扭打在一起，却被沈世安看到，他给了我一巴掌，打得我耳鸣。我到现在都记得沈世安给我的每一脚的力度，我被打得满嘴是血。沈世安也只是淡淡的将毫发未伤的沈福宁护在身后。宁宁才是我唯一的妹妹，那我算什么？算我倒霉。当我第一天进家门就点出了沈福宁和沈父很像的时候，沈母终于确信自己的怀疑是真的。早有人跟她说过，这领养的孩子和沈父很像。他只以为是别人的夸赞，却不成想是别人的提醒。沈母怀疑，却不敢验证，因为沈母背后的宋家和沈家有着牵扯不清的利益关系，商业联姻让他们不得不将一些暗地里的秘密藏起来。可我偏要揭发，
妈妈，这2份报告是我在邮箱里拿到的，好像写的是妈妈的名字。我拿着一个密封袋走进沈母的房间，她结果一看，来自鉴定机构，她一愣，显然没想到会收到这样的信件。你看见是谁放的了吗？我摇头，我打开它就在了。沈母打开信件，里面果然是2份亲子鉴定记录，一份是沈父和沈福宁，显示为父女关系。沈母的拳头硬了，我笑了，但她没有看见。沈母翻开第2份报告，是沈父的秘书张婷和沈福宁，显示为母女关系。沈母脸色顿时就黑了，直接把报告扔了出去。该死的沈燕山，我给你生儿子，你竟然这么荒唐，真是好样的。我低着头，将眼里的笑意藏着，随即沈母便想通了，女儿不见了，提出领养的是她，不让我去接你的也是她。原来如此啊，沈燕山，让我给张婷这个贱女人养女儿，真是打得好算盘啊。沈母几近癫狂，她看向我，今天的事谁也不许说，包括你哥哥。我乖巧的点头，好。转身后是我压不住的笑，这鉴定书是我放的，我当然不会说，说了我还怎么继续演呢？沈母果然查到了当年我走丢的真相，是张婷将我抱走，丢给了山区福利院的人，还串通沈燕山把自己的女儿送进去，让沈燕山以领养的名义让自己的女儿过上好日子。沈母气坏了，当晚就砸了许多锅碗瓢盆。沈父一脸莫名，这是发的什么疯？沈母直接摔了筷子。今天沈福宁和沈世安都不在，只有小鱼一个人，那我索性就把话给说开了。沈燕山，我们离婚。沈父恼了，好端端的离什么婚？你要的珠宝首饰，我哪个没有满足你？沈母指着我道，这也是你的孩子，你怎么忍心眼睁睁看着张婷把他抱走，把自己的孩子换进来？你怎么忍心的？沈父脸色一白，知道这是事情败露了。你胡说什么？我胡说，亲子鉴定都送到我这里来了，明明白白写着沈福宁是你和张婷的女儿。沈父一巴掌扇在了沈母脸上，在孩子面前发什么神经？沈母捂着脸，你敢打我？沈母张牙舞爪扑上去，却被沈父一脚踹开，滚开！沈父一脚踢在沈母肚子上，连着又是几巴掌。我站在一旁，亲眼看着沈父家暴。沈母坐在我的房间里哭，鼻青脸肿的，看起来很狰狞可怖。她流着泪道：“我要离婚，我要离开这里，我不会给沈燕山机会让他发达下去的。想靠着我一步登天，跟那女人过好日子，想都别想。”我看着沈母眼里的恨意，很满意，这才是我最好的武器。也不枉我千辛万苦把亲子鉴定拿到手，更不枉我今晚看的这一场戏和我手机里留下的视频证据。妈妈，这段视频你拿着吧，或许可以成为你打官司的工具。沈母看着我手机里的监控视频录像，恨得咬牙切齿。我不会让他们好过的。沈母提出离婚诉讼，要求沈父净身出户，告他家暴，告他婚内出轨，豪门丑闻全都被公之于众，沈家宋家都抬不起头来。沈父气急败坏，把家里仅剩的碗全给摔了，撤资威胁我是吧？臭娘们，谁给你的胆子这么做的呀？撤呀，有本事都撤了，我看是你的脖子硬，还是我的脊梁骨硬？沈父不肯出席被告，在公司处理事务。这几天宋家撤资的事情闹得他好几晚都没睡过好觉。沈母已经搬回了宋家，连夜走的，一个人都没有发现。第2天起来的时候，只看到了空空如也的衣橱。沈父想发脾气都没地儿发，只能对着孩子。他看着沈世安道：“从明天起，你跟我去公司上班，帮我一起处理文件。”我不要。沈父满是红血丝的眼睛瞪了过来：“你说什么？”沈世安从卧室里拉出行李箱：“你跟妈妈要离婚？我肯定选妈妈。我马上要出国留学了，爸爸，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的。”沈父拿起一旁的水杯就砸了过去：“滚都滚，滚得越远越好。”沈世安头也不回地就往外走。沈福宁慌了，他连忙拉住沈世安的手臂：“哥哥，
你走了我怎么办呢？你别走好不好？沈福宁开始掉眼泪，企图用眼泪换来这个家的团圆。沈世安只是看了一眼，冷漠道：“你又不是我的亲妹妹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”沈世安眼里的冷漠让沈福宁觉得陌生，可我觉得很熟悉，这是上一世他看我的眼神啊！如今也轮到了沈福宁，沈世安头也不回地离开。沈福宁的眼泪僵在了脸上，他恶狠狠地看向一旁嗑瓜子的我，都是因为你这个扫把星，如果不是你，我们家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我朝他吐瓜子壳，呸，哪样？我做什么了？这不都是事实吗？你每天对着2个人喊妈妈的时候，就该想到会有今天。沈福宁脸色白了一下，沈父听到也立马冲过来，将他护在身后。你胡说什么呢？我笑了，我的好爸爸，别装了，这里只有我和你们父女俩，没有外人喽。在酒店，你神龙摆尾的时候，就该想到会有今天这样的局面。沈父扬手就要打我，我眼疾手快拉过沈福宁，挡在身前，巴掌落在了沈福宁的脸上，瞬间就肿了起来。哎呦，这一巴掌打得好，打的是私生女，真是妙啊！沈福宁这回是真的哭狠了，这一巴掌他受的冤枉。沈父的脸色跟吃了屎一样难看，你给我滚出去，跪在院子里，好好反省一下，能不能跟爸爸这样说话？我看了眼外面呼呼的北风，又是熟悉的冬夜，这要是跪上一晚，我会被活生生冻死的。还真是老家伙，两世都是一样的恶毒。我大摇大摆地走回房间，要跪自己跪去，我要睡觉了。沈父又想抓我，我举起手机对准他，看到了吧？这就是家暴。我现在手机里全是证据，你再靠近我，我就把这些全部曝光。沈父不敢动了，沈福宁恶狠狠地瞪着我，脸上肿得跟猪头一样。我从沈家搬了出来，搬到了沈母身边住着。刚搬进去，就看到了张婷挎着爱马仕大摇大摆地来了。滚！你来干什么？张婷笑着说道。我来看你笑话呀！从前你就想让沈总把我辞了，结果呢？我还给他生了孩子，气不气人呀？我的好姐姐，你精明一辈子，到最后还不是要回娘家，被人指点？我来呀，是想告诉你，你的儿子啊！沈母根本不想听这些。我给他递了一盆开水，他直接一盆开水泼了过去，毫不犹豫。滚！你这个贱人，别让我看到你！张婷的脚尖和手尖被烫开了一点，骂骂咧咧地走了。我看着张婷的背影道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张阿姨骂人的样子，那双眼睛真是像极了哥哥。沈母一愣，世安，人一旦有了怀疑的种子，就会深查下去。他发现沈世安果然不是自己的亲生儿子，这几乎成为压垮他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他精神几乎崩溃，尖叫着把所有东西都砸了。畜生贱人，我的儿子呢？我的儿子！沈世安闻声赶来，却被迎面就是一巴掌。滚你这个野种，给我滚出去，找你自己的亲妈去！我真是白养你了。沈世安愣在原地，任由沈母对他拳打脚踢。妈，我就是您的儿子啊！沈母直接把亲子鉴定证书甩在了他的脸上。你自己看看，滚呐，都滚！沈世安被连人带行李丢了出去，站在雪地里，他仍是不敢相信自己的身世。妈，我只认你一个妈妈呀！我站在阳台，看着这一出闹剧，笑了。上一世，我也是这样跪在雪地里，企图唤醒他们的一点良知。结果呢，换来的是沈福宁当头浇下的冷水和他们冷漠的眼神。宁宁做什么都是对的，他这样做肯定有他的理由。是他做什么都是对的，他做什么都没错。上一世我就是这样被冤枉的。沈福宁的手链丢了，全家人都会先怀疑我。沈福宁哭着说那是哥哥送他的礼物，他很喜欢。他一哭，全家人都认为是我的错，说我是小偷。沈世安说要让我跪在雪地里好好反省一下，清醒一下。可我什么都没干，却没人相信我。这一次也该轮到他了。雪地这么好，他怎么可以不试试呢？沈世安跟沈母感情深厚，要不是趁着这段时间沈母精神不稳定，还没这么容易就骗进呢。
是我亲手调换了沈母和张婷的头发，让沈母误以为沈世安也是张婷的儿子。沈母把我叫到了房间里，他的房间一片杂乱，他的眼神无光，看起来很无神，嘴里一直念叨着要找儿子。我淡定地走进去，妈，他看见我就跟看见了救命稻草一样。宝贝，妈妈已经把那个野种名下的股份全部给了你，现在你是沈氏集团占股最多的人了，你一定要去把妈妈的东西都抢回来，好吗？我点头应下，好，妈妈，这些本该就是我的。当我出现在股东大会上的时候，沈燕山和张婷都吓了一跳，因为他们正打算转移财产到沈福宁名下。胡闹！你来这里干什么？还不快回去！我踢了把椅子，在正中心的位置坐下。怎么，害怕我来收回你的一切？我把一叠文件丢在桌上。沈燕山，你主管集团期间，让公司一再亏损，甚至还险些摊上官司，这些都是证据，人手一份，各位股东可以慢慢欣赏。沈燕山急了，你胡说什么？我的成绩是大家有目共睹的。我挑眉，是吗？那你为什么着急把财产转移呢？难道不是因为你管理不周导致工地人员伤亡，摊上官司了，你着急跑吗？不止这些，你还涉嫌洗黑钱、受贿。够了！沈燕山急了，他指着我，保安呢？把他给我赶出去！股东们纷纷放下手里的文件。不用了，我们的意见跟沈小姐一样，弹劾沈燕山的总裁职位，由沈小姐接任。我慢慢走到沈燕山身边，让位吧，爸爸。沈燕山不肯离开。这时收到消息的保安赶了上来，沈总，怎么回事？我一脚踹开沈燕山的第一把交椅，指着沈燕山和张婷两人道：“把他们连人带椅子给我丢出去！”沈燕山怒目而视，我自己能走，我夸他还挺有骨气。沈燕山转身的瞬间，像是苍老了10几岁。我最后悔的就是把你从福利院接了回来，你就是一头狼，会反咬主人的狼。我抱胸而立，看着沈父的背影，只觉得好笑。我的好父亲，原来你从来没把我当女儿看呢。那有如今的场景，也是你活该。沈父一无所有，被沈母告到净身出户。若他沈燕山当初不靠女人发家，如今也不至于落到这个田地。可他沈燕山一路靠着沈母走到今天这个地位，他要想拿回去，易如反掌。沈母让沈父一无所有，这些还不够。我把一份藏在保险箱里的税务单拿到了上头。沈父第2天就因为偷税漏税而被捕入狱，因为涉嫌金额巨大，短时间内他出不来。沈父被关，沈福宁就没了依靠，就连住的地方也被法院收走了。如今他只能住在酒店里，钱包也即将见底。沈福宁去找了沈世安，结果在酒吧里遇到了买醉的他。哥，是我呀，我是宁宁，你怎么喝成这样？滚开，我没有妹妹。沈福宁的手僵在半空。哥，张婷卷钱跑了，如今我只有你了。沈世安一把推开他，他现在一听到张婷的名字就犯恶心，明明是好好的家庭，为什么因为他变成如今这样？他没法出国，没有疼他的妈妈，只能在这里买醉酗酒。哥，你带我走吧。沈世安推开他，跌跌撞撞地往外走。我没有张婷这样的妈，更没有你这样的妹妹，都离我远点。沈福宁开始掉眼泪，企图用眼泪换回哥哥对他的一点怜爱，可是他没有。沈世安看到了沈福宁在哭，也无动于衷。沈福宁只能放弃，这样的酒鬼也没办法给他带来好生活。他气冲冲地离开，一出门就看见了我。你怎么在这里？他灵光一现，朝我伸出了手。我和你也算是同父异母的亲妹妹，你不能不认我，不认你会怎样？沈福宁开始掉眼泪。我和你姐妹一场，你带我去找妈妈吧，我真的很想她。妈妈带了我这么多年，不可能说没感情就没感情了的。我直接戳穿她，更是对她的眼泪很是厌恶。你到底是想要我妈的亲情，还是想要我妈的钱？我要亲情。我笑了。行啊，那你去捡瓶子，捡到1000个，
我就带你去找妈妈。她还真信了。沈福宁上热搜了，井号沈氏千金捡水瓶，井号沈福宁抢水瓶，井号。网友纷纷围观看戏，好好的富家千金居然沦落到这个地步，好惨吗？那个被他抢了水瓶的流浪汉更惨吧？你们没发现沈福宁是想空手套白狼吗？楼上说的没错，而且沈福宁还被揍了，据说现在躺在医院里。我有个做医生的朋友告诉我的。活该谁让他想不劳而获呢？他的惨样被新闻报道，成了热点。沈母坐在电视机前，冷眼看待，活该。狐狸精的女儿也只配得到这样的下场。我提醒道：“妈妈，您养了她20年，没有感情吗？”她冷笑一声：“我只对我亲女儿有感情。”我看着手机里显示正在通话，勾了勾唇。这些话足以让沈福宁精神崩溃。他躺在医院里养伤的时候，我的助理找到了他，将我的聊天对话打开，拨通了我的电话。我引导沈母说出这些话，就是要让沈福宁彻底死心。没过多久，我就收到了助理发来的消息，他被送进抢救室了，据说精神崩溃，快疯了。我看向沈母，下一个轮到你喽。我将助理昨天发给我的图片打开，将手机递到沈母面前。妈，你看，这是沈石安，照片里的沈石安喝得烂醉如泥，更是被打得鼻青脸肿，原因是交不出酒钱，也付不出赌博贷款的钱，只能被打一顿。沈石安如今已经是废人一个了。沈母眼神淡淡，那又怎样？这又不是我儿子，该担心的是张婷才对。我差点笑出声，不愧是我选的利刃，果然冷血无情。妈妈，您再仔细瞧瞧呢，这可是你亲生的儿子呀，怎么就听信了旁人的话呢？沈母震惊，怎么可能？这鉴定是我亲手送去的，是你换了我准备的 DNA。他终于反应过来了，顿时脸色煞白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自问对你很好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后退一步，和他保持距离。沈母送去检测的头发被我调了包，这才导致他测出来的结果不是亲生，害沈石安落得这样的下场。我把哥哥被打得五官不实的脸投屏到电视上，让沈母近距离观赏一下。啊，儿子，我的儿子，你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蹲下身，看着躺在地上哭的沈母道：“因为你是杀人凶手啊，妈妈。上一世，如果不是你一直站在沈福宁的身边，相信他，看着他朝我头上浇冷水，我怎么会落得如此凄惨的下场？你无视我的求救，任由沈福宁侮辱我，就因为他是你们从小带大的孩子，所以你们格外偏爱他，甚至眼睁睁看着他将我逼到绝境。这一世因果轮回，该换我了。”我笑着看向沈母疯癫的样子道：“要不是你疑心太重，我怎么会这么轻易骗到你呢？妈妈，是你自己害了你自己和你的好儿子啊！要不是你把他赶出家门，让他身无分文，我怎么能这么顺利把他带去赌场，输个精光，被人打成重伤呢？我的好妈妈，您可是我精心挑选的帮手啊！”沈母疯了，沈福宁也半疯半傻的，沈石安更是不成气候，整日醉心赌场。我把沈氏集团改成了娱乐集团，开了不少分公司，规模直线扩大。我没有辜负自己，更没有愧对上一世的自己，至少现在的我衣食无忧，吃穿不愁。我站在写字楼顶楼往下眺望，于总，一会儿有股东会议，另外银河星际的王总想约您吃晚餐，是不是要聚了？聚了，他想让他儿子做上门女婿，告诉他我没这个打算。好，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为我点个赞和订阅。如果您有任何建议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希望今天的故事在你心中留下清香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